等一下呢，我们就先请大家跟大家打个招呼，跟介绍一下自己的角色哦。那我们就先请金云开始。哦，好，大家好，我是金云，然后这次在《看见爱》里面饰演的是江少鹏，对，然后这个角色是一个聋人，对，然后他是一个为自己的梦想，然后为自己的目标非常努力的人，也非常执着，然后他是在《看见爱》里面担任杨子祥的贴身看护，对，然后从这个过程中，他感受到什么是爱。感受到一个新的世界这样子，然后手语也是一种语言，对，这样子，谢谢。谢谢金宇，接下来就换金宇的 CP， 好，林宇，换你说一下。大家好，我是林宇，那在《看见爱》里面饰演的是杨子祥，他是一个渴望追求自由的废二代，然后，他在追求自由的过程中意外受伤，所以。那个认识到了聋人看护少鹏，然后因而被改变翻转他的个性，然后检视自己这个过程，希望这个真挚的爱可以被更多人看见，谢谢。好的，谢谢林宇，待会我们加油。Hello， 大家好，我是林嘉佑，然后我在《看见爱》里面是饰演陈峰杰，那他是一个特助，他是。对所有事情都要追求完美的特助，然后被董事长派来台湾，就是辅助杨子祥这样。然后在这个过程中遇到了信佳，然后跟信佳有一些不一样的化学变化。对对对，然后他在平常在白天里面就是比较一板一眼，那晚上的时候就会有另外一面出现这样。大概是这样，谢谢。另外一面，晚上有另外一面啦，反转人格的感觉。好，我们期待下班后会有另外的样子哈。好，我们期待大家片花会出现。好，再来是永杰。Hello， 大家好，我是林永杰，然后我在《看见爱》里面饰演的是王信佳。王信佳是一个非常执着、非常想要干大事的一个年轻杀手，但是一个乌龙杀手，就是他把他的目标搞错人了，所以。后来就遇到了峰杰，那在这过程中，因为我的比较中二的性格配上他一板一眼的性格，所以我们两个之间在这些追逐摩擦之中，就产生了很多很不一样的化学变化，然后还有一些连结，所以大家可以期待一下，谢谢。好的，期待一下如何连结哈，两位演员的部分。再来呢，李优来帮我们介绍一下自己。Hello， 大家好，我是李优，然后在《看见爱》里面饰演宋书和。那舒和是政社公司的总经理特助，在工作的时候是很精明干练的。那他有另外一面是下班之后比较不一样的样子，就是大家如果有机会看完的话，就可以看到一些小惊喜这样。那还有一个身份就是我是少鹏的青梅竹马这样。哦，青梅竹马，讲到这边点到为止哦，点到为止，青梅竹马，再来欢迎羽凡。Hello， 大家好，我是安羽凡。那我在《看见爱》里面饰演的是郑宇农，那同时呢，我也在这里面是杨子祥的未婚妻。那这个角色呢，其实是一个蛮奋不顾身，为了自己的目的会全力拼尽全力，然后也是一个。自带气场的霸气千金这样，那希望大家可以期待一下这些故事。对，好的，谢谢。然后 BL 剧的女生的演员都非常的重要，对剧情来说都会有至关重要的推荐那个推往前推的那个动力啦，是是就交给你们喽。好，还有交给你们。好，再来欢迎博文。我一样是站最右边的位置。Hello， 大家好，我是陈柏文，在《看见爱》里面饰演的是杨子成，那我是杨子祥的哥哥，对，我们呢从小非常的要好，然后我自己觉得我这个角色是一个我觉得我想要的东西我会紧紧抓住，然后我会死死控制它，然后。讲到这一次身为学长回来看他们拍摄，我觉得蛮开心的，就是我可以看着他们承受这些压力。
然后我在旁边笑他们。对，就尽管我现在站最后一个总结，我都觉得没差，没无所谓。所以等等大家好好期待，谢谢。感谢学长，学长在片场应该没有给学弟们施压吧？我们等下再问一下，再问一下你哦。感觉就是有。好了，我们先请我们的七位演员入座，好不好？谢谢。好的，大家掌声再送给我们七位演员哦。今天非常漂亮的盛装打扮哦，走一个黑白。红路线的 dress code， 虽然红只有一个人啦，还是符合一下吼。好的，那接下来呢，各位大家久等也期待已久的，我们今天要来一起看全球首映我们的《看见爱》的精彩片花，邀请大家一起看见爱。那同时呢，也非常的精彩，很令人期待，而且两对 CP 的化学反应也是非常好哎，就是看见哦，那个越近有没有那个心脏那砰砰砰跳的声音真的非常大声哦。但在开始的时候，大家有发现一个剧组的小巧思吗？就是影片开头呢，其实是没有声音的。还有发现这件事情后，因为呢，其实就是要让大家感受一下，在听不见的世界里面呢、啊，会是一个什么样的感觉？如果我们只能纯用眼睛看待这个世界，会什么样子呢？我们就一起来体验看看吼。那今天呢，其实有两位演员有特别的现身在现场，我们来欢迎一下。一位呢是饰演我们的少鹏爸爸，刚刚看到的我们的黄浩勇，好用老师，欢迎老师。今天一样到场支持哈。那另外一位呢，就是这次特别惊喜客串的我们的蚁人，蚁人在后面这里，有，欢迎蚁人，今天来到现场，一起那个跟大家支持一下我们的看见爱后。好的，那相信呢各位的不管是粉丝啊，或者说是可能在场的媒体朋友们，一定会很好奇，因为刚刚看完我们片花，心痒难耐后，我们就一起来欢迎我们的七位主演再次上台，我们来请他们分享一下这出演的心情，欢迎七位演员。好的，我们上一下麦克风，帮我上一下道具。我们可以站过来一点点，让大家都可以被看见。好的，相信呢，大家刚也是算是看到大荧幕上，应该是自己第一次，吼，对不对？那等一下就可以请大家分享一下刚看到的心情跟出演的心得感想，可以跟在座的粉丝们分享一下。金云，请先说吧。我先吗？对，因为感觉你刚刚没讲到话嘛，对不对？我有啦，我有讲到。你刚刚没讲到话，现在讲讲看。哇，好可怕，好紧张。对不对，我刚刚在看的时候就觉得，因为有很多画面是在拍摄完的时候就可能有大概的画面会出现在脑袋里面，但其实刚刚在看的时候又跟自己的想象又不太一样。但我觉得是很好的方向，对。然后我觉得很新奇，第一次看到自己在大荧幕上面，然后现在还是很紧张。干嘛紧张到傻笑啊？什么意思？对，但起码就是刚刚画面看起来是非常好看的啊，就那个皮肤你拍很近，但是没明毛孔哎、欸。哦，是后置有修是不是？还说没有，是真的啊，真的啊，本人可以检查这样子。但是看到画面中的自己，应该是觉得哇，自己当时其实算是很努力、很认真的。毕竟要学习手语的部分也是比较难吧？哦，对，那时候就常常半夜都在练，半夜一直都在练。然后我记得有一次我在就睡着了，然后我就突然醒来的时候，发现我的手举在空中，那好像。觉得哪里怪怪的，但我觉得我应该是就是睡着之后，但还是在继续比的手艺。你感觉手也没闲下来。对，我就真的手就是举在空中，然后好像比了一个就是一个没问题的手语这样子，然后这样停在那里，然后醒来，然后看到我说，哎、欸，我现在在干嘛？没问题，对，没问题，比了一个没问题，等于说就算在睡梦中也没被放过啦。对，就是练习也练得非常久，然后下了很大的苦功这样子。是，没错。那再来呢，要不要讲一下林宇？有太大声是不是？出演的心情如何？跟刚刚看到的感想？我很开心，可以终于这个作品可以被更多人看见。然后，尤其是我觉得手语的部分是最特别、最值得大家多多去，开始要跟我们一起学习，或者是
多多的去关注。其实这个语言是很美的一个语言，对，然后它有很多很多的特点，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一下，谢谢。哦，因为林宇在剧中刚看到你是有在学习手语嘛，对，为了要跟金宇沟通，所以就也学了很多有的没。那你现在还记得吗？可能吧。那你比一个你最有自信的。吃醋。好，吃醋是什么？吃像吃饭。吃醋，然后要脸要表现出很酸。那你表现看看。所以他是真的实质上的吃醋的那个意思，然后把它翻成这个意思就对了。对，因为手语其实它是另外一种语言嘛，那它的排列组合其实很像图形，对，一个字一个字排出来，然后最后去理解这个意思，对，所以这样子去呈现，其实会学得蛮快的。哦，就是脑中有图案的话，有点类似象形文字，去想它就会变成怎样的样子，这样子，哦，比较方便去记忆吼。再来是用接，我刚在看的时候，其实我一直很期待，因为我第一次看到自己在大荧幕的样子，所以我一直在等，但是很快我就被剧情带走了，因为这个剪辑，我第一次这样看下来，我其实是很感动的，然后我刚刚。眼眶在泛泪，就告诉你不可以哭，不可以哭，人家妆就花掉。结果我转头看到淋雨已经两条，你现在淋雨不能哭了，不要把我抱出来，因为本来没人发现，这样一讲，对对对，好，等下还大问一问。好吧，那好像就是真的很感动啦。然后我希望大家可以真的是，透过这个影片去看到，手语也好，或者是聋人的这个议题也好，然后让这部剧传递更多爱，然后让大家可以更多的再看到。对，这样，谢谢。好的，再换嘉佑分享一下。我刚刚看到这部片的时候呢，就是就第一个是想到一直浮现，就是当时我们拍摄的时候，大家一起努力，然后把它完成。所以我第一个感觉是蛮感动的，就是看到了成品，然后终于要呈现给大家这样。然后还有就是里面很多手语的部分，因为我本身那个角色。风姐是没有参与手语这个部分，所以我刚刚看到金云跟林宇啊，还有李优他们用手语对答的时候，那个当下是没有声音的，但是还是可以感受到很强烈的情绪跟那个力道，所以我自己觉得这是一个很特别的呈现方式，然后我自己很喜欢这样。那么觉得有点可惜，就是可能在剧中没有展现到手语的这部分。其实我自己很想学，我那时候都有一直问他们，我有学了一些的。那现在要来秀一招吗？来了。我那时候第一个问的是那个，好吃吗？好吃。还有一个是很帅哦，真的很帅。谢谢。我说，这个是很，我早上去进修了哦，所以是帅是这样子就对了。比下颚线，然后好是这样，好是这样。哦，好，我等下再学一下哈，你还再教我一下。好的，再来呢是也有学习手语的理由。我刚刚看完之后，其实我觉得很精彩，就是我觉得他真的好好看，我中间有眼眶泛泪，就觉得真的想到很多拍摄的时候的事情，然后但是很精彩的片段现在凑在一起，就会看完之后其实很期待全部顺畅的看完之后会有什么样的感觉。然后的确也想到了很多学手语的酸甜苦辣。还有吻戏，刚刚有看到，所以你刚刚算是语带保留哦，青梅竹马的部分。我不能再说了。点到为止，我们讲到这边就好。好，欢迎宇帆。刚刚看到，其实我也是很感动。那因为这一次呢，是我参与最多一次的演戏经验。那这部戏其实也让我对于角色啊，然后跟表演有另外一种认识跟想法，那也很开心，就是参与了这部作品，然后也觉得他们真的很厉害，因为我看现场就是那个手语，我其实有时候完全看不懂，但又很想学，可是又觉得哇，完蛋了，我学了一定会变成那个手舞足蹈，然后算了，对啊，那也希望就是大家可以多多支持这部戏，这样是好，谢谢宇帆，但其实。
跟因为在比手语过程中是没有对话嘛，所以其实你们要对戏过程中，我觉得也是很难的一件事情，是你要去记得他大概什么意思，然后去讲出一样的台词，对，所以其实你也很辛苦。嗯，其实还好，但是就是时常的，就是比如说慢慢对戏，慢慢对戏，就会找到一些默契的，那个节奏这样子。对啊 ，OK，嗯、好，那再来呢是这次一样很凶的博文，在剧中啊，一样也是有点硬起来的感觉。是的，但我这次还是想维持一个轻松的状态，所以我来分享一下我到剧组看到他们的样子好了，好，大家没有看过的样子。其实呢，因为羽凡上次也是帮我们唱。电尾忘记，然后也有客串嘛。然后这次呢，其实我到现场有一些跟他的对戏，是感觉出来他很紧张的，但是他很努力，非常努力。压力山大，压力山大。因为跟博文对戏压力比较大，是不是？因为他真的好派哦，好凶哦。没有，怎样？然后像李优、林宇跟金云，他们很努力的学习手语。其实，在现场的时候，虽然我很想要开玩笑，但我真的不敢。我都会等吃饭的时候再跟他们聊个天，这样子玩一下。然后我觉得林宇把他表现得很自然，很棒。对。然后他其实有盯着一个状态，就是他要有一个废废的感觉。嗯。所以其实我一直以为他就是那样。哦、你说原本以为他本人人设个性就是这样子，就是那样。对。然后我也事实上是吗？这样问大家，我自己也不知道。金宇，你说呢？我有点想帮他讲话，但好像又是不知道该帮他讲什么。我觉得好像被 CP 放生了啦，被放生。我蛮认同的啦，就是蛮符合他的角色状态，跟他的本人。那哪一部分是符合的？就他有时候的精神状态很特殊，真的蛮特殊的，真的蛮。大家有目共睹都知道，这真的是蛮特别的，可能等一下就会慢慢的浮现出来。我觉得，因为刚刚算是大家点头如捣蒜哎，就说大家都一致认同啊，就每个这样点点点点点。好，我们等一下再 get 一下，看一下会什么样的状态这样。所以博文在现场也是感受到林宇他的那个特质，有被吓到吗？但因为你其实应该也是挺能对付这种类型的啊。对啊，我不知道我一开始就可以跟这个人混这么熟，他就一开始走过来要，然后我们就开始了。我不记得有这一 part、欸。你问他对不对？是不是有？很长的，很长，有啦，突然。其实我准备一段 VCR 可以看一下。哎呀，乱讲，根本没有，没有这一 part， 没有这一 part， 乱 Q 这样子。OK 哈，好的，那因为其实呢，今天呢，七位演员来到现场嘛，一定有很多的 Q&A 想来问一下你们，包含像我们的嘉阳 CP 啦，请问一下，因为对彼此的第一印象大概是什么？大家还记得吗？就你们还记得吗？所以还是有点太久远以前的事情。其实还好，我还记得，我那时候第一次看到林宇，我觉得他是一个很内敛、害羞的人。可能不太喜欢讲话吗？那个时候，对，然后但第一次画画的时候是在世锦桥，对，我们那时候在很激烈的决选中，是，对，然后在之后确定角色是我们的时候，后面有跟剧组一起做了很长一段时间的工作，对，然后就是我们互相了解彼此之后。然后产生一段蛮好的默契，但在这之中，我就慢慢发觉这个人话很多，慢慢发觉的，对，慢慢发觉，他就是有时候突然一瞬间那个开关就开起来，然后就会噼里啪啦讲一大堆，然后就会有些很特别的，他会突然开始跳舞，突然开始跳舞，对他真的会突然开始跳舞，然后那个头会开始摇来摇去，这样，就很特别的一个，好嗨哦，对。就算是你的那个、啊、活力元素，哎、欸，是哎、欸，对不对？就是有时候在片场好累，然后他就突然在吃饭时间的时候，可能就开始，就开始，我也不知道、欸，就是有今天有准备舞蹈是不是？没有，看不到是不是？但他是高中，他高中的时候是那个热舞社副社长，所以其实哇，深藏不露，怎么有这个隐藏的才艺？佩瑜姐知道吗？如果知道的话，早上安排一下，对不对？秀一段那个 breaking， 然后头转。在戏剧中，哎、欸，讲跳舞，他们我有看过他跟林娇在片场跳舞啊，有吗？跳什么？啊、被爆料时事舞蹈啊！哇，對认真、啊、因为金云毕竟自己本身你也是那个啊选秀出来的啊，唱跳实力应该是不在话下吧？
我其实没有跟的那么上，就看到的时候我还不会跳。他们跟的比较潮流这样子。那金云对你来说，你觉得他算是你的什么？因为他刚刚说你是他的活力元素啊，微笑的那个天使这样。那你觉得金云对你来说是什么呢？我觉得应该算，我讲真心的，在片场拍摄的时候看到他，其实会很安心。哦，对，因为如果只有自己一个人，其实一方面会蛮孤单，另外一方面也会蛮不安的。对。所以看到他的时候，而且因为他很高啊，所以会给人格外的安全感。对，看到他就会觉得好像可以轻轻松松的做自己一下。哦，对，所以才会露出那个样子嘛。有，蛮好的，听到吗？对，第一次听到是不是？我接受这个说法，因为你要神木啊，就是会神木，让人很想叫依靠的感觉啊，对不对？就是很有安全感，对不对？就可以轻松做自己。所以其实他搞完那个疯疯样子，也不是在大家每个人面前都可以表现出来啊，是只有在你的面前才可以展现。摇头是不是？应该是你现在给我点头。是吗？是哈，是哈。那陈王 CP 要不要讲一下？就是毕竟你们自己可能第一次见面到现在也隔了一阵子了，有没有什么也是相当有反转的感觉吗？哦，我一开始碰到嘉佑的时候，因为我们比较晚进入那个剧组前期的工作，所以我们一切的东西都很紧密。然后我碰到嘉佑，我觉得他是一个好严肃哦，因为一直在做功课，一直在做功课，一直在做功课。我觉得他应该是比较有距离感的人，然后可能要工作，我要对他要很认真，很认真，很认真这样。但是后来在片场的时候，就发现他好贴心哦，他很照顾我，因为我在镜头表演上比较没有那么多的经验，但他就跟我讲说，来，这个是。那是特写，特写，特写，加油，加油，加油，这样，我觉得哇，太贴心了，就是一个精神支柱，有被鼓励到，有被鼓励到，对，被鼓励到，加油，加油，是走一个暖心导师的路线就对了。没有，因为有时候就是因为他之前是舞台剧比较多，所以对镜头比较不熟悉，然后我刚好稍微熟悉一点点，所以我就想说，有时候就可以互相提醒一下，他也会有时候表演上面他也会跟我讲。就是说，哦，刚刚，下一刻可以怎么做？怎么做？我们都会互相讨论。哦，那你对永杰第一印象是什么？就是粉红色，粉红色，什么粉红色？哪里粉红色？因为他很喜欢穿粉红色的啊，对他很常会有很多那个粉红色的衣服，或者整套都是粉红色的。对，他很喜欢，所以我那时候第一次看到他，哇，好粉的一个人，跟我不一样，因为我。比较不习惯有那么多颜色在身上，这样，或是鲜艳的颜色，但是它是跟我完全不一样，这样，但是它也是，就是给我一种很温暖的感觉。就我们那时候在对戏的时候，他都是很，愿意听，就是不是只是说给我意见而已，他还会听我的意见，这样。哦，所以都是算是主妇 CP 之间那个化学反应，都是靠这样。彼此间的默契培养出来的这样子吼，好的，那因为其实啊，今天来到现场嘛，像刚刚我们有看到，就是有很多手语的表演中嘛，那么来在这边教大家一两句手语哈，一两句手语的部分怎么展现这样子 ，OK 吗？金云，可以啊，有把握吗？可以啦，你不要教太难的哦，怕大家学不来哦。好，好，可以吗？以好，那我们你要看题目吗？还是你自己知道那个手语要比什么？大概知道，好好好好，那你要先我帮你拿，然后你要边讲解的时候边比。好，这个音乐是好。对，我想教一句手语，它是很简单，叫做我喜欢你。对，我觉得在很多场合都可以用到。然后我呢，就是比自己就好，我喜欢。金云，那个我们太高了哈，那个脸又会被那个我们往前一点哈，真是羡慕的烦恼。不好意思，好，来再一次哦。我呢就是比出你的食指，然后比自己比在胸口这个位置。OK， 我，然后喜欢呢，喜欢就是手握成比成一个这个形状，我的这叫什么解释？像一个种子吧，因为像是拿着一粒米的感觉。Oh, OK， 对，像拿着一粒米的感觉。然后呢，在你的脸上、脸颊这里，然后上下这样子画，一次两次，对，喜欢你呢，就直接比你要比的那个人就好了。OK，
对，所以再一次，好，是我喜欢你，对 ，OK， 大家学起来了吗？大家学起来，博文，请做一次。哦，好，有在认真听吗？哦，好，来，我第一个步骤，我第二个步骤，喜欢你，要是谁？对，喜欢是这样子哦，喜欢这样。好，大家要学起来哈，这算简单啦。好了，第二个，叫一个我们剧的这个名字好，名字看见爱。好，对，看见爱的手语就是，看见爱就是看见，就是看，这是看，一个 OK， 然后比在眼睛这边，对，看，看，然后见就是一个叶，yeah. 一个叶，然后往你要看的方向这样子一出去，看见，然后爱呢，爱比较特别。爱就是比左手比大拇指 ，OK， 然后右手就是在你的大拇指后方，然后这样子顺时钟转 ，OK， 转，对，往右边转，对，这是爱，所以再合起来一次就是看见，然后爱。爱是不是？对 ，OK， 大家有学起来吗？有学起来哈，还是再请博文示范一下。博文来示范。看，见，哦，多加了一个。看，见，爱，有吗 ？OK， 是对的吗？老师？往右了。往右啊。对啊，顺时针。我刚刚方向问题，因为你就不会看那个正面，是不是？不然好了，我们那个 CP 玩一下好了，好不好？你就是在他的身后比那个看见爱的手势，好不好？哦，好啊。身后是，对，透过他，你们也要，两位也要一起。好来，我们来一次哦。我们穿过他的手势，穿过他的手，你们要这样穿过去，然后在他这边这样子，有没有？你要再往前一点哦。好，对，这样子。好，来哦，我们第一步看，好像傀儡。第二步见 ，OK。第三步什么？爱，耶、yeah! ！这是什么？你要整个蹲下去，合体技啊，很难哈。好了，好的，也大家都学起来哈，大家都学起来了哈。好了，我们掌声谢谢我们演员。好的，因为今天时间关系比较可惜，没有让你们玩到游戏啦。不过没关系呢，之后我们有机会一定让你们玩，好不好？好的，那接下来呢，我们毕竟现在我们的记者会到了一个尾声嘛。在结束之前呢，我们请大家我们来拍个大合照，好了吗？拍个大合照。好的，来，那我们先呢反面我们一个大合照，全体的吼，就是跟大家一起的大合照。来，我们来瞧一下位置吼，大家要坐在椅子上吗？还是要？怎么做呢？曾经多少次把爱新鲜的灌溉，却重复着同样的。好的，我们瞧一下位置哦。好，我们请先看我们前面的镜头来拍个照片，可以换一些不同的那个 pose 哈。来个可爱的俏皮的，3、2、1，好的，在李优、羽凡跟博文，我们三个人拍一张。OK， 调整一下那个哦，看一下 OK， 好，博文 C 位，好来，3、2、1。好的，好，我们两位来再一次哦，3、2、1，默默往前移，来3、2、1，好的，然后我们再次欢迎我们七位演员上台。
其实今天呢，我们有一个特别暖心的一个惊喜哈，就是我们的金鱼的奶奶来到现场，要来献花，欢迎奶奶。欢迎奶奶，今天特地来到现场来支持自己的孙子哈，欢迎。打个招呼。谢谢大家照顾金鱼啦齁，啊奶奶，我们拍张合照好不好？我们拍张合照齁，好不好？来，全部我们一起围着奶奶，我们大家一起围过来，我们往中间一点，中间，来前面这里齁，好，一个祖孙情齁，祖孙情。好，我们瞧一下位置哈。好，来，好，这样画面平均吗？这样 OK 哈。好。好的。来，3、2、1。好，盖章。3、2、1。好的，谢谢奶奶。有点像是在结婚现场哦。结婚现场是不是？今天是新郎进场，然后证婚人，来抱一轮，好可爱奶奶哦，拜拜啊，我要抱吗？谢谢奶奶，今天来到现场来支持。好吧，谢谢。好的，非常感人。那真的非常感谢大家来到现场。那请大家之后要继续锁定我们的看见爱，好不好？好的，谢谢大家，谢谢演员，谢谢。大家记得锁定哦。播出时间呢，10月23号晚上8点起 ，KKTV 会独家首播，请大家记得锁定。谢谢大家今天的参与。好，大家不好意思，请帮我先留在位置上，谢谢。好的，那我们先请演员们移驾到休息室去后，那各位请大家稍等一下，也跟他们说拜拜。拜拜。